好，现在呢，按快速键，L 是切到这个 left window， 在左侧视窗哦。那现在呢，我要选的是这里到这里，就有点像是钢盔的绑带哦。所以这边呢，现在选到以后，你要去找它的 edge。OK， 现在选到这条 edge， 另外一条 edge 是这个。那这样真的对吗？我按快速键 P 哦，P 是 perspective。就这个快速键是这个 P 啊，perspective。我们这样检查一下，Alt 加中键检查，OK，这个看起来是可以的哦。就这两条线要做 bridge。那 bridge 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它可以一开始 bridge 它的参数呢设低一点，打勾。打勾以后呢，现在再切到左侧视图 L 这边，现在选点，这个点呢，现在要先这样子拉过来。OK，接着呢是按 F，这个又是输入法的问题哦。啊，好了，就 F 吧。OK，应该差不多要到这里吧。好，那我再按 P 切到透视图。可以像这样子。好，接着开始选线。你可以 Alt 加 X 哦，Alt 加 X，然后这边呢一样 Connect。这个 Connect 我可能就会比较多。点吧，我觉得 connect，没关系啦，一次一个也是有好处的，就先打个勾好了，然后再这样拉过来，切到 F，再拉过来，OK，再按 P 过来，再选这里，O shift，然后再 connect，OK，拉下来一些。OK，这边再拉过来一些，P 切到透视图。OK，接着呢，我跟你讲哦，就是我们有些东西会尽量希望它是在低面数的情形下先做完哦，所以像这里我就会觉得这边先低面数先结一结比较快哦，这边呢先做一个 bridge。Bridge shrink，这边 bridge，这边要做 bridge 的话，感觉这边也要做一个 connect，再拉过来一些，再往后退一点点，OK，好，接着再选这两条线，一样 bridge。好，再选这边这两条线，再拉出来，再退后一些。好，这边呢，现在先做一件事就好，就是把这两个点合起来。点跟点的合并有两种哦，在 Max 里面有一个是选两个点，然后做 Weld。另外一个是 target weld 的，就是拖拉 A 点到 B 点，它就会合并哦。我们先用这第一个 weld，点它的 option setting，这边呢可以调它就是多少距离之内会合并，所以数值就调大，它就会合并。怎么合得这么丑啊？那这边表示是不是有？看一下这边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啊？没有合到，怎么会长这样呢？哎，合并了，什么奇怪的软体？好，所以现在先做这个吧。这个其实蛮简单的哦，就是第一个先做像是一个钢盔的绑带这样过来，然后钢盔的绑带呢，把后脑勺的部分这边呢再接起来。哦，所以目前做的也没有很多啦，来先做这边吧。